们歌曲的类型就是都是慢歌，所以我就只能站在那里唱，就被禁锢了。但是我真的很喜欢跳，但是就是跳的机会很少，所以我来这个节目就是希望可以升华一下，进化一下。他非常不喜欢安全牌。我最爱去的书店，他也没撑过这个夏天。我不要完全爱过的。那是第一次在电视节目上舞台上面去唱这样的摇滚，这么释放，以前从来没有，所以今天真的很爽。希望他有机会多表现自己，因为他有能力。就是想在舞台上跳舞，想在舞台上展现不一样的那一面，然后想得到大家的认可。这个过程我真的领悟到了很多。